亲爱的灵魂家人，今天我们通过塔罗牌占卜来检测一下你身边存在着怎样的缘分。有人正在疯狂的想你，这个人是谁呢？你们之间当下的情感关系是如何的？未来可能会发展到怎样的关系？他会主动的跟你联络吗？他会主动的来追求你吗？他想要给你怎样的一些讯息呢？那目前桌面有3组塔罗牌组，每组牌卡都是完全不同的讯息。当下来检测周围的这个人际关系，我们要从其中一组选择牌卡进行聆听。最左边是第1组，中间是第2组，最右边是第3组。在选择牌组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来进行能量上面的牌组连接，而不是通过自己的头脑逻辑思考进行选择。所以我们要来进行一个静心的冥想小仪式。当下呢，请跟我一起做这个仪式之后，来进行牌卡选择。请大家深呼吸，大口吸气，大口吐气。如果可以，请闭上眼睛。让我们排出所有的杂念，把专注度放在呼吸上。吸气，吐气。然后我们在心中默念：亲爱的宇宙，请告诉我，谁正在疯狂想我呢？我们之间会有怎样的人际感情关系呢？感谢你的指引。询问完之后，睁开眼睛，看到的那张牌卡就是宇宙要给你的讯息了。在视频下方的信息栏有对应的每组牌卡的时间，选择好就可以点进去聆听。另外，在聆听占卜讯息之前呢，请在公屏打出来迎接好运、领取宇宙的祝福等等的字样，来表达对宇宙的感激之情，让我们给自己提示一点点小小的能量。好，那现在你选择好牌卡了吗？我开始为你做占卜咯。亲爱的，我们来接收宇宙当下给你的讯息。身边有谁正在疯狂的想你呢？想什么呢？这个人他的外貌、性格是怎样的？你们当下的关系以及未来的关系会有怎样的一个发展？先来展示牌卡。好，最后再来接收宇宙给你的一些指引哦。好，首先审判这张牌卡呢，可以看到你们当下的关系并不是皆大欢喜哦，好像有一些不太顺利。可能你们之间存在着一些误会，或者是没有解决的一些问题，导致这段关系有一些肤浅，或者是有一些犹豫，有一些迷茫，甚至感觉在某一个方面卡住了，没有办法有更多的情投意合，或者是更加积极甜蜜的互动。好像也没有进入到非常坦诚的深层次的这种语言沟通之中，你们之间的这种互动呢，感觉像是按了暂停键一样，不知道何去何从。特别是对于他来说，他其实是很想跟你建立非常稳定持久的关系的，他会觉得你们2个人其实会有很多新的机会，新的一些可能性，可以去建立共同的目标，共同的一些兴趣。但当下他不确定你们是否是合拍的人，而且彼此呢有一定的防备之心，感觉你好像不愿意非常敞亮的跟他进行沟通，好像你是有一些被动的，你有一些让他感觉到
没有太大的兴趣，对他呢并不是很喜欢，或者是并不是很想积极的去做一些联络，这些地方让他有一些失落的。但是呢，他希望跟你建立的这种关系有更多的深层次的发展，不仅仅是朋友，也许是可以有更美好的未来，也许你们的关系呢是可以更久的维持的，他是有好的一个意愿哦，是有期待未来的这种意愿所在的。目前你们的关系可能处在一个过渡期，确实是需要更多的沟通，或者是更多的一些真诚来打开彼此的一些心房。他是有很好的一个期待，但也可能呢，你们认识的时间并不是很久，那么大家都是表面的一些沟通，还没有经历过一些重大事件的一起去克服、一起去考验的这种情况出现，所以还没有达成某一种默契。虽然他对你呢还是有更多的一些向往、期待的，但你好像你的态度就是满于现状，好像对于他就是不冷不热。那他跟你联络的话呢，你也是会跟他回复的，但如果他不跟你联络的话呢，你也不会主动的去找他，感觉你好像对他的这种兴趣是比较少的，或者是你当下表现的这种态度呢是很顺其自然，一种无所谓的态度。这一点呢让他没有感受到他需要去更加的主动，所以他还在更多的观察你，更多的试探你，也更多的了解你，去想知道你们是否是真正合拍的人。那你这个人的想法，你对朋友的选择，你对人际关系上面的期待是什么，或者是你对他是怎样的一个想法呢？他都完全不清楚，所以还需要更多的一些时间去熟悉。他是希望你们有更多情感提升的空间的，但某一方面呢，他也感觉得到不安，就是他觉得你们之间的这个关系，他可能是有一些焦虑的，有一些担心，对你们之间的情感未来有很多的不确定性。另外一方面，他对你有一定的感激之情，你给到他一定正向的影响力，给到他一定的鼓励，也许在跟你的互动之中呢，你会让他更加的有力量，更加的有决心。可能他本来就是一个在感情里面不太积极主动的人，但是遇到你之后呢，他是想夺回自己的力量，把情感人际关系掌控在自己的手上，把缘分掌控在自己的手上了。如果两个人都是顺其自然、不温不火的，那么很可能错过这个缘分，很可能大家就是非常就像现在止步不前的关系。所以他是希望在更多了解你之后，自己要去做一个决定，要去行动，积极的追求你啊，或者是积极的表白啊，或者积极的示好，或者是积极的去跟你做沟通，让你知道他的想法，他的需求。当下呢，他还是有一些紧张，有一些焦虑的。另外一方面，他会看到你其实是一个还比较优秀的人，他觉得你会给周围的人带来阳光、健康、正向的影响力，并且你也是一个懂得感恩、懂得感谢、珍惜身边人和事的人，所以对你当下的感情是比较复杂的，包含了一些不安全感，但是也包含了感恩的一面，珍惜的那一面，也包含着也许你不会喜欢他，你会拒绝他，但也许你们可能会有更多的一些可能性，如果他积极争取的话，说不定是可以情感更加亲密的。现在呢就一半一半，那还需要一段时间去熟悉。你给他带来的力量还是蛮强的，确实让他有一种内在的力量，让他
在面对挑战的时候呢，要更加的自信，要更加的果断。目前他是想要去开创一个新的篇章，希望跟你之间的关系呢，可以进入到新的一个旅程，有新的机会去直面现在的一些挑战，专注在情感之间啊，专注在积极的那一面啊，不要想得太过于的负面了。所以他也在尽可能的保持冷静，保持理智，尽可能的去管理好自己的情绪。当下他想方设法的去找到一个突破口，跟你之间的互动呢，确实让他在感情里面要成熟一些，有一定的成长，也勇敢去改变了。他其实很想跟你建立像家人一样非常亲密、稳定、持久的关系。你们是可以有共同的分享财富，那分担焦虑，或者是分担一些浮躁复杂的一些事情。他希望跟你是同频率合拍的人，希望可以跟你建立可以同甘共苦的人，有幸福一起去分享，那有困难一起去挑战。即使出现了暴风雨，那两个人抱团取暖的话呢，总是有解决问题的方法的。而且他会觉得你是一个很幸运的人，你会给他带来很好的能量，你会给他带来一些幸运。他也希望呢，你们彼此可以激发大家更美好的一部分，激发彼此的智慧啊，激发彼此的能量啊，激发彼此呢在情感里面更多的紧密。他想跟你建立合作关系，不仅仅是感情上面的互相依赖哦，也希望呢可以建立很好的共创未来，共同去实现梦想、实现目标的这种关系。大家成为搭档是非常棒的。那么这个人呢，你跟他认识的地方哦，我们这边出现了火，出现了电脑，那出现了跌落，还出现了指导。火呢，可能就代表着一个很火热的地方，或者是很激情的这种场景里面哦，也许是篝火晚会，也许是火把节，也许是烧烤的聚会，那么也可能是在露营有火堆的地方，也可能是在一些热闹的活动或者是场景之中，或者是在一些有食物的地方，餐厅啊，或者是一些有很多美食之街这样的一个地方，也可能是在夜市。火焰呢，也象征着热情和能量，说不定你们是在一个充满活力和热情的环境之中相遇的。那么电脑呢，当然很可能就是通过电脑，或者是通过互联网，比如说在网络的社交媒体呀，或者是网络上面的一些相亲网站啦，认识朋友的网站啦，或者是在一些线上的课程、网络博客，通过一些网络的 Facebook、Instagram、Line 这样的一些平台，也有可能是网络会议，那么也有可能是网上的一些游戏，或者某个跟电脑相关的这种活动之中认识的。那对于有的个别的宝宝来说，可能自己去买电脑的时候呢，或者是去修电脑的时候，无意之中认识到的对方。那么跌落呢，这张牌卡代表着一个很意外的情况之下相遇的，比如说有人跌倒了，或者是在某一个转角遇到爱，很偶然的情况之下就坠入到了爱河，那可能是一种很突然的情感联系。那么指导呢，这张牌卡就代表着在某个需要指导或者是帮助的情景之中相遇的，比如说参加培训课程啊，或者是他是你的长辈，
他是一个老员工，你去新的公司或者团队里面，他是你一个老的员工，他要带你呀，也可能是这样。或者是你去旅行的时候，那这个人是地接，这个人是导游，那也可能是在这方面去认识的。总之呢，其中一方在帮助或者是指导另一方，那也可能是老师，也可能是教练这样的一种情况哦。好，那么这个人他的长相是怎样的呢？我们这边出现了战车跟宝剑国王这张牌卡。战车象征着胜利、决心跟掌控力，就暗示着这个人是非常自信，并且有一定领导风范的人。一旦他决定做的事情呢，他都会很有方向、很有目标的去实现的。所以他的外表给人一种非常坚定以及目标明确的感觉。他的平衡能力是比较好的，身体呢是比较协调的，但他不是一个随时都大大咧咧或者是展露着这种灿烂笑容的人。他可能有时候是比较严肃、比较严谨的，也有可能呢他是比较成熟的，年纪也许稍微比你大一些。那他很有智慧，很理性，有时候给人一种很冷静、有距离感的这种气质，给人一种很沉着稳定的印象。表面上呢，他可能是一种比较成熟端正的这种形象，可能会喜欢穿一些工作服啦，或者是西装啦、正装啦，一些非常整洁正式的衣服，给人一种专业或者是可靠的感觉。他应该不会佩戴很多的首饰，或者是穿很多时尚的颜色鲜艳的衣服，也许他会选择一些深色的衣服，代表着他的稳重。另外呢，也可能他的个子还算是比较高的，标准身高到偏高。那么他的身材呢，应该还是比较健康，比较健壮的，给人一种很有力量、很有想法、很有文化这样的一个特质。那么他的性格，我们这边出现了五角星2这张牌卡，代表他有比较强的适应能力，他也有很多的技能，可以在很多的责任或者是压力之下，尽可能保持自己的平衡，灵活的应对生活中的各种变化挑战。这个人的能力其实是比较强的，可以同时处理多个任务，而且做事情呢应该是比较高的一个效率的。把它扔在任何环境里面呢，它都可以生长得很好。有一定的情商，对人呢不会太过于的恭敬，也不会太过于的自卑，是在一个比较客观、比较正直的形象性格上面的。另外呢，他可能有一定的保守，有一定的传统，也是一个很注重规矩的人。可能他有很多的知识文化，他也喜欢分享，去给别人做一定的指导。也许在他自己的专业领域里面呢，他是做得非常的好的。这个人的性格有一种很稳重、值得信赖的品质。权杖骑士呢，这张牌卡代表着他应该也是比较外向的，很有魅力，很有活力，做事情是高效的。一旦他决定的事情，他会积极主动的去争取、去创造。有时候呢，有比较风风火火的那一面，那有时候呢，可能看到他生活非常的充实，都安排的很满。那么他不是一个心思特别敏感，或者是很感情化、很情绪化的人，而更多的在于脚踏实地的去做。有时候呢，也许也不会想得太过于的细节，或者是考虑的非常的周全。他更多的是有主意了，
有想法了，那么就去解决问题，就去实施这个问题。出现了错误了，再去思考。所以是一个更多脚踏实地的务实派，或者是行动派。身上呢是有土的能量，也有火的能量的，做事情是很积极，是很勤快，是很努力的。该去争取的就一定会去争取，那该去大胆的表现自己的才能，那表现自己魅力的时候呢，他是会去展现的，还是很有特质魅力的一个人。那么你们俩之间的关系，他会是要主动的吗？可能当下呢，他是想要保持理智。对于要建立这种家人关系或者是合伙关系的人呢，他还是想要认真的去挑剔一下的，想要做清晰的一个判断。当下他是肯定你的为人处事的，他觉得你这个人做事比较认真，而且你也值得被照顾，你也值得被支持，所以他愿意去帮助你。即使你们没有建立非常亲密的关系，他都觉得你是一个有感恩之心，可以去帮助的人。你不是一个白眼狼，你不是一个可能帮助之后转身就走开的人。至少来说，你是一个寄情的。你身上呢也有很多美好的特质，你有自己善良的部分，你有自己很可爱的那一部分，所以他想跟你建立更加长久、互相理解呀、互相支持的关系。不过呢，他是一个很有原则性的人，有自己做事的底线啊，有一定的耐心啊，是会一步一步按着计划规划的去做行动的。可能之前自己年轻的时候做事是很鲁莽的，犯了一些错误，所以当下呢，他不想太快的就去追求你，或者是太快的就在你面前表现他很主动的那一面。也许你们不适合呢，那不是耽误了彼此的时间，他也是没有足够的负责任吗？那如果说你对他根本不感冒、不喜欢的话，他去向你表白，不就代表着你们可能连朋友都做不成吗？至少来说，当下呢，你会是很接受你们彼此的这种互动的联系关系的，你会觉得很舒适。只不过他想要更多，他渴望更多，所以他会更多的去了解你，到他觉得合适的时候呢，他是会去追求你的。如果他觉得两个人不合适的话，那就随缘。如果他没有感受到你对他有任何的兴趣的话呢，那么他也顺其自然了。不过当下他还是想在你面前好好的去表现自己，展现自己的智慧啊，展现自己的技能啊，展现自己的可能优秀、有财富、有事业、有地位的那一面，想把自己最美好的一个形象展现出来，也希望未来可以去加深彼此关系的深度的。不过他也知道，要去建立情感的深度呢，还是需要更多的时间，更多的考验。没有经历过一些事情之前呢，这种人际关系都是肤浅的，都是很易碎的关系。所以他也想慢慢的去储备彼此的情感基础，就像我们修房子打地基一样，那个地基越牢的话呢，那这个房子它越不会动摇，或者是越不会垮掉。所以人际关系也是这个样子的，他当下呢还是对你有很多的这种信心，还是有一定的耐性。那么宇宙呢给你的建议就是，对于情感，
你可以有更多的开放，对于这种机会有更多的一些开放。如果对方来邀约你的话呢，你是可以表达一些兴趣，表达愿意跟对方有更多的互动啊，有更多的约会啊，那有更多也要去了解对方的这种情况，也不要凭着一时的感觉就去否定任何人。有些人呢，可能是你第一次见就很心动，有感觉就想跟他在一起了，但并不代表这个人他是跟你合拍的人，他是可以有很认真负责任的。有的人呢，可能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见到他都没有太多心动的感觉，但是慢慢的你会发现他的人品很优秀，慢慢的这种情感从朋友再升华，再去展现出来。所以先不要做任何自我的否定，希望呢你更加的放手去接受这种变化。另外，对于情感的这种挑剔哦，不要有太多就是物质事业上面的衡量了。其实只要这个人他素质高，他修养好，那无论如何他都在自己人生做事途中呢，都会不断的去提升自己的能量，不断的去提升自己的福报运气，那么肯定是可以在未来赚钱的。所以当下不要去看一个人有没有钱，因为即使有的人可能很有钱，但并不代表他可以守财。所以要看一个人他真正的一个品德素质修养，你就可以知道他未来能否是可以做大事情，能否是有人跟随到他的人。一个大气的人，愿意去金钱大方慷慨，或者是很自我、很勤奋、很有上进心、不断提升的人的话呢，而且非常的善良，那这种人他肯定是有大福气的，所以你跟他在一起呢，未来肯定也会好。所以不要只看当下。有的人你跟他接触的时候呢，你不要去看他的外表好不好看，或者是看他的穿着打扮，而是用心去感觉这个人的能量，你跟他在一起是不是舒服的。如果是舒服的，那就可以继续往下接触。如果他给你感觉是有压力的，或者是紧张的、焦虑的、不舒服的，那你就要转身走掉了。那代表他的能量层级是比你低的，他可能会在你身上夺走一些能量，而让你的能量更低，让你可能有更多消极的想法啊，或者是负面的一些选择呀。所以呢，在我们的人际关系里面，希望你要用心去感觉，而不是用眼睛去看。眼睛呢是最会骗人的了，好吗，亲爱的？那以上呢就是宇宙给你的讯息哦。身边有这个人，他疯狂的在想你。如果他会足够喜欢你，他必定会来主动跟你积极联系的。你当下呢，就好好的享受你的生活，展现你的魅力，把你的个性，把你的素质修养都展现出来吧。自然而然会有人看到你的好，自然而然呢会想要跟你有更多积极的互动的。好，亲爱的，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，祝福你在地球玩得愉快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亲爱的，我们来接收宇宙当下给你的讯息。那么是谁正在疯狂的想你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你们之间的关系。我们这边出现了权杖10这张牌卡，看得到呢，在这份关系里面有蛮多的一些压力的。当下呢，好像并不是很顺畅，并不是非常的开心愉悦哦。大家处在一个暂停的情感阶段，也许你们之间是有一些障碍，是有一些阻碍的，有一些困难需要克服。那这种压力呢，也许来自于现实生活中的差距，比如说年龄差呀，或者是彼此是远距离呀，或者是大家没有时间去面对面的更多的约会，培养你们之间的感情，也有可能来自于对于这份情感的挑剔，内部的一些期望或者是要求，也许沟通上面还并不是非常的顺畅，他有时间的时候你没有时间，你有时间的时候呢，他有可能在忙，或者是呢，对方满足不了你的需求条件，可能对这份感情哦，
你会觉得并不是很合拍，你没有很多积极主动或者是对他有兴趣这样的一个表现，所以他不知道如何去讨你欢心，或者是如何让你更加的信任他，那更加的想要跟他在一起。那当下这份感情呢，虽然有一些压力，虽然有一些困难哦，他不想去放弃，他会觉得你们两个人本身相遇呢，就是很奇迹、很奇妙的一个事情。在他遇到你之后，你会给他带来一些特别的感觉，感觉似曾相识，感觉两个人有更多无限的可能性。你会给他带来一些很阳光的激励，正能量的影响，所以他希望有机会呢去改变现状，让你们两个人的关系更加的顺畅，沟通呢更加的美好。所以他不想要离开，不想要放手，但当下呢，他也不会去做太大的一个动作，因为他要去整理一下，他要去思考一下。首先要看一下你对他有多重要，他有多想和你在一起，也要观察一下你是否会喜欢上他，你是否愿意给到他更多的一些机会。这段时间呢，按一下暂停键，不断的反思，也许对你们两个人情感发展更加的重要。所以他会去给予彼此更多的时间，更多的一些精力的，但是他对你是有强烈的渴望，希望你们之间的关系有更加坚实的一些基础，希望呢可以成为一个被你依赖，那被你看重的人，希望你对这份情感有更多积极的展望。目前你是给到他一些新的观点、新的想法、新的感觉的，希望你们两个人的关系更加的开放，更加的充实。所以他当下呢还是很欣赏你哦，看到他经常都会想你，也经常都会偷偷的去看你的一些社交媒体呀，去看你的朋友圈，去看你当下的一些情况。对你呢，他是有迷恋的，而且他很喜欢你给他带来的一些改变。这种改变呢，其实更多的是因为你的出现，他自己有更多的一些自我觉知了，他更多的看到自己对于感情有怎样的一个需求。那有时候呢是对你有这种强烈的思念的，那有时候呢他会清楚知道自己想要怎样的一个恋人，怎样的一个恋情。因为你的出现，他更加的赤裸裸的，而且你会给他带来情绪比较大的一个起伏，让他更加的了解自己，也让他有更多的一些目标性，更多的一些渴望。在遇到你之前呢，其实感觉人生是比较无聊的，没有太多的一些情怀，好像每天都是很枯燥的生活状态。有了你之后呢，有时候出现很多的惊喜，出现很多的幻想，但是有时候呢，也会看到自己的一些弱点，自己的可能不自信啊、自卑啊、害羞啊，或者是情绪比较负面的那一面。所以有时候你会给他带来很正能量，有时候呢他自己又陷入到一种担心不安全感这种情况里面。目前他是很想要跟你建立一种很真实坦诚的关系，他希望在你面前他可以说任何他想说的话，做任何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他不想太多的包装自己，把自己所有的优点展现在你的面前，他只是想很真实。如果他赤裸裸的展现在你面前，你仍然愿意给他机会，仍然愿意跟他交往的话呢，他会非常的开心，他会给予自己足够的妥协奉献的。如果他在你面前一切都表现得非常的好，他就会害怕有一天你看到他缺点的时候，你就会转身离开，看到他
可能这样一种幼稚的做法，所以他想褪去一些自己的这种包装，想更加的坦诚，想更加的脚踏实地，也代表着之前他有蛮多的一些幻想的，他总是在头脑里面去计划、去想，还没有去务实的追求你，展开积极的行动。也可能他当下呢没有去很好的做一个计划，也有可能他正在自我去纠结，自我挣扎，告诉自己要行动起来了，但是还是要一步一步的来。通过你呢，他是有更加看到自己的人性，也看到情感的一些技巧，在人际关系交往互动之中呢，他正在去学习，正在去成长。首先让自己的内心有更加平静的一种状态是比较好的。他其实很想跟你建立非常稳定的关系。我们这边看到他很想跟你建立互相疗愈啊，一起去运动啊，非常健康的情感关系。你给他带来很好的影响力，让他也想去修改一下自己的一些缺点，自己不好的一些生活习惯，让他想更加的稳定了。你会给他带来光之回归，给他带来更多的一些希望。他希望跟你手牵手走到隧道的尽头，一起去克服所有的困难，那一起去克服你们之间的障碍，彼此呢不要轻易的退出，不要轻易的放手，直到走到光亮的地方，那直到呢你们一起可以去创建更美好的未来。他会非常的肯定你，他知道你是一个可能对自己有高标准，对情人、恋人有高标准的人，所以他希望可以成为那一个你放心、你愿意牵手走到尽头的人，希望可以跟你白头到老，当然也希望可以跟你花开富贵，一起去享受荣华富贵，一起去度假啦，一起去旅行啦，一起去品尝这种龙虾，喝香槟，养狗狗，那一起去为彼此打扮，逛街购物。总之呢，他对你的这种想法其实还是很正面、很认真的。他会觉得你们两个人1+1大于2，如果你们在一起的话呢，应该会创建更美好的世界，更多的一些幸福感。那么这个人呢，他当下又是怎样的一个性格特质？你们在哪里认识的呢？我们现在来揭秘。首先我们出现了礼物这张牌卡，也许你们相遇的地方是在有礼物或者是有礼物交换的一些场合，比如说一些商店啊、礼品店，或者是参加生日派对，参加一些圣诞节，像这种交换礼物的这种节庆活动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参加朋友的结婚仪式，有赠送礼物的时刻，很有可能你们认识的场景周围呢是有礼物或者是礼物包装的地方的。另外我们这边还出现了山脉哦，那也有可能是在和大自然相关的地方，比如说山区啦、丘陵啦，或者是登山、徒步、露营、郊游的时候认识的。我们这边还出现了互联网，也可能你们相遇的地方是通过互联网，那通过网络这样的一个第三方社交平台，那社交媒体 Instagram、Facebook、Line， 或者是在网络论坛、网络游戏、线上的这种社群之中认识的，那通过网络认识很有可能，或者是通过食物。就你们相遇的场景当下是有食物的，比如说餐厅啦、
咖啡馆啦、烹饪课程啦，或者是美食节，或者是周末集市，也有可能是在这种超市认识的。这个人呢，其实他长得还是不错的哟。其实他应该笑容非常的迷人，他喜欢微笑，他的牙齿呢是比较整齐、比较白净的，给人一种很温柔、很浪漫、很注重感情的感觉。他是非常友善的，一双眼睛呢很温柔、很深情，然后给人一种很迷人的气质。他的穿着风格呢，更加偏向于优雅、精致，喜欢打扮，但也喜欢那种简单朴素的打扮。有时候呢，可能身上会带一些小的首饰，但不会多，然后不会特别夸张的一种时尚，但是有一点点怀旧的风格。可能他比较注重衣服的质量，不太注重喜欢衣服上面有太多的一些图案了。有时候呢，他会喜欢可能红色啊，或者是粉色啊、蓝色啊、白色啊，这些看着很亮眼、很干练的颜色。那也很可能他看起来比实际年龄更加的年轻。他的外表给人一种很纯真、容易接近的感觉，那会散发着一些天真的气质，给人一种有文化，或者是动静皆宜的这种形象，不会让人感觉特别的外向、特别的急躁，更加的有一些内敛，不会夸夸其谈。可能说话呢，也是更喜欢倾听，特别是刚认识的朋友，他更喜欢去倾听别人的一些想法，别人的一些感觉，他很照顾、体贴他人，所以是一个让你感觉很舒适、自在的这样能量的一个人。好，那么他的性格，我们首先出现了权杖2，这个人呢，可能是比较谨慎的。在做事情上面不会太过于的莽撞、行动派，他反而可能是有一些慢性子，会在思考清楚之后再去行动。所以有时候呢，他是一个想法比较多、顾虑的比较多，也会在意别人的一些眼光啊，会考虑自己做的这个事情、说的这个话，那对方会不会有不好的一些影响、不好的一些感觉？因为他是很照顾别人情绪的。还有除此之外呢，他是一个有一定的冒险心、探索精神的人，喜欢去学习，那喜欢不断的去做反省，喜欢不断的去拓展自己的人际关系呀，自己的一些专业度啊，自己的一些技能。有时候呢，可能他内心是比较纠结的，他会困在自己的这种思想或者是情怀里面。有时候过度思考，让自己少了一些自信心，少了一些魄力，少了一些霸气。另外，也因为他的想法呢是比较多，所以想得多做得少，就让自己在某些事情上面会比较延迟了。他需要学会更好的有弹性，有比较好的适应能力。可能他并不是一个很灵活的人，但是呢，这个人的性格品质还是比较老实，还是比较守本分的。做事情呢也会想得更加的长远一些，是一个喜欢三思而后行的人。但是这个思考的时间有时候久的话呢，就有一些耽误他行动，可能容易错过一些机会，容易错过一些缘分。但是呢，他在遇到你之后，他也知道自己有一定的拖延症啊，
或者是慢性子啦，所以他想要去修正自己，让自己更加的积极起来，不要光在那边想，他想要去行动了。那么最终他会来追求你吗？他会表白吗？当下他还是有一些保守的，还没有想要去打破你们之间的这种僵局，可能他需要更多的一些想法，他也需要看到你对他是否是感兴趣，两个人是否是合拍的。但是他知道他内心里面对你是蛮喜欢的，对你呢是有很多的一些感觉，很多的一些心动，想要在近期呢先跟你有更多的沟通交流，先去了解你，先去试探你，也先在你面前好好的展现一些自己，让你看到他的为人，他的一些品德，他的一些三观哦。真正的在三观上面交流磨合之后，如果他觉得合适，他有一定的这种信任度，让你感觉到他可靠，或者是感觉得到你对他有那么一点点喜欢的话呢，他再去行动，再去邀约你。所以当下更多的是一种感情，更多的是一种偷偷的关注，疯狂的想念，而这种想你呢，他是不会去表现出来的。有时候呢，他在给你发短信啊，或者是给你发消息的之前呢，他可能都会想很多，这句话说的会不会让你觉得不开心，会不会你会介意呀？那可能今天他要找怎么样的一个借口来跟你互动啊？所以是一个想的很多的人，那特别的可爱，也看到他在感情里面呢，可能并不是有太多的一些经历经验哦，在感情里面还是属于白纸一张，那非常的单纯可爱。宇宙当下呢，给你一些讯息，就告诉你了，其实在感情里面呢，你可以有更多的成熟度，你也可以有更多的一些领导力。如果身边遇到你有感觉的人，或者是你觉得还不错的人，即使是在网络之上哦，那么你都可以去更多的给予一些关爱啊，更多的给予一些互动啊，或者是更多的给予一些机会，让你们可以建立很深厚的连接的。不要太过于的被动，等待别人来追求你了。有时候呢，你也可以主动展示一下你对对方的一些肯定，你想要跟对方联系的这种心情。不需要每一次呢都别人传短信给你，那其实你有时候也是可以传短信给对方的。那么让对方知道你的想法、心态，他就更知道如何去做了。还有就是呢，在当下的你的生活里面，更加的美丽绽放，展现自己迷人的魅力吧。其实你可以享受生活中很好的事物，其实你是可以非常漂亮、非常帅气的，你是有很好的影响力、很好的气质魅力的。去展现自己，不要只是待在家里，或者是不要每天生活的太过于的两点一线了，多去自己没去过的地方，去认识自己没认识过的人，或者也可以主动的去搭讪一些你当下感觉还不错的人。其实这些呢，也可以参加一些不同的活动，这些呢都是可以去展现你的美好，让更多的人看见，让更多的人看见呢，至少就有更多的一些机会，更多的一些追求者可以供你挑选了。有的宝宝当下呢，还陷在过去的情感里面，也许还没有从过去的感情里面跳脱出来，那想着我现在单身就好了，我不要谈恋爱。但一方面呢，又希望有人陪伴。如果你在这样的一个没有办法平衡的状态之下，宇宙是不知道派谁到你面前来的，因为你传递给他的就是你不想要谈恋爱，
偶尔呢又是想要爱情的，所以他不知道你到底要什么。那最好我们就过去的已经过去了，我们就展望未来，告诉宇宙你想要怎样的人来到你的身边，清晰的告诉他之后，他就知道派谁来到你的身边了。还有的朋友呢，可能在当下选择恋人的时候，会跟自己的前任去进行一个比较。实际上，人与人之间是没有办法比较的。所有的人带给你的感觉，带给你的未来，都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跳脱出来，打破旧有的模式，向前看吧。那对于有个别的朋友来说，可能这个人他之前跟你有过情感的这种建立哦，但是他也许说错了一些事情，做错了一些话，甚至有了欺骗。那宇宙告诉你，每个人都是会成长的，每个人都是可以去变化的，最主要是放下过去的一些束缚，不要一直记着别人做错的地方，要看到他当下呢，他有悔改，看到当下他呢是可以变得更好，那再给对方一个机会，不在一个地方跌倒3次，但是呢，跌倒1次，我们可以再看一下他有没有真的改过自新。如果他改过自新了，说不定他会做得更好，因为他会记得自己的这样一个错误，他不会再一次的犯错的。所以亲爱的，宇宙呢可能在告诉你，需要放下对过去的依恋，释放旧有的情感或者是回忆，这样你就可以迎接新的开始了。其实你是蛮有魅力的哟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到这里，祝福你在地球玩得愉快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亲爱的，我们来接收宇宙给你的讯息。身边有人在疯狂的想你，这个人是谁呢？你们之间当下的关系呢，可能是在现实生活中有过一定的互动的。两个人也许彼此还没有非常坦诚、开放的去进行交流，彼此还是有很多不熟悉的对方，还没有真正的懂对方，没有进入到一个互相很支持、理解的状态里面。那么这个人跟你之间呢，少了一些关爱，少了一些爱的浓度。也许你们本来就是三观不太相同的人，或者是你们本来事业就不同，原生家庭就不同，人生经历呢是有蛮多的不同点的，所以两个人可能之间还没有信任，还没有忠诚这样的一个关系。彼此呢都在保护自己的一些立场啊，保护自己的一些能量啊。他对你呢有一定的不确定性，有一些困惑，还不清楚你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人，你是对他有怎样的一个态度。或许你们刚认识，或许在感情上面还没有太深交，两个人还是不太稳定的。你们之间的情感也许交流上面不是非常的健康，非常的通顺。那么他对你呢是有很多的好奇，感觉你们是有缘分，你们是可以在精神上面有共鸣，可以在精神上面有联系的人。也许你们的行为方式并不太一样，也许一个是慢性子，一个是急性子，一个更主动一些，一个更被动一些。也许你们之间呢还没有互相的体贴照顾保护，但是他觉得你们可能都是很注重精神世界的人，你们可能都不是很注重物质，反而是注重精神层次的这种能量的提升啊，自我修行修养啊。他会觉得在精神上面你们有一定的默契，当然可能有更多的一些可能性。他会还算是比较欣赏你的，你跟其他人不太一样，你身上有一些独特的气质，你是一个可以在生活里面去寻找平衡的人，而且在各个方面你都保持着稳定，保持着和谐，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还是人际关系你都不会过热过冷，你都是一个
很适中自在的状态，这一点呢，他是比较欣赏的。另外呢，他也觉得你做事情很专注，你可能是一个顺其自然、很随缘、很随性的人，但是呢，对于自己喜欢的事情是非常执着的，感觉你的想法很通透，感觉你身上呢有很强的一个能量。他希望你可以给到他更多的时间，更多的一些关注。他希望跟你建立更进一步的情感关系，想在思想上面、智慧上面有更多的一些交流。他也感觉你是一个有文化、有智慧的人，人生可能是经历过一定的波澜，或者经历过一定事情的，所以会给他传递一些新的想法、新的角度，也会看到呢，你是一个很开心、很自由、很有头脑的人。你让他感受到了一个更高的能量，更好的积极性。在人际关系交往上面呢，你也许有自己的一些态度，但是对于别人的一些想法啊、做事的状态，你是支持理解的。你认可很多的不同性，你也认可每个人有自己的人生状态，所以你不会去比较啊，不会去批判啊，也不会去指责，或者是想要去改变他人。人际交往上面呢，你们也有控制的这种力量，所以他很喜欢你，他会觉得在这方面呢，你是可以让他更加的通透，是可以让他的心境也有比较好的一个能量，你有给他带来一些积极性，给他带来一种自在，他跟你在一起呢是比较舒服的，感觉你是认可他的，而且他也会觉得跟你在一起，你是给他一些好的情绪价值，你也有一定的边界感，很少听你去讲一些八卦啊，或者是负面的话语啊，或者是一些坏话，你是会保护自己的能量，保护自己的想法的，你也不会受到社会或者是别人的一些干扰，你有自己的人生准则，你有自己的人生轨道。那这一点呢，他是想要去学习的，而且他也会从你身上学到如何在人际关系里面保持健康、距离感和一定的边界感，他在这方面是尊重你的。除此之外呢，他想跟你建立更加深厚的友情，更加深厚的人际连接。你的存在呢，是他很喜欢的，他想找到一个很有智慧、能量比他高的人，这样也许会给他带来更多的好的状态，可以更多的激发他。你也让他意识到，寻找到一个志同道合的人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可能会帮助他找到那些跟他有共同价值观或者是目标的人，或者你可能跟他呢是有相同的一些想法的，也许你们都是一个很注重精神世界层次幸福的人，他会觉得这一点跟你非常的合拍。虽然你们的一些性格、你们的一些特质、外貌、形象、高矮都很不相同，但是他会觉得跟你在精神层次上面应该是可以共建的。他喜欢你身上的能量，所以他现在想先跟你建立一种轻松、欢快、健康的这种氛围。也许他很想跟你一起去玩乐，一起去跳舞啦、唱歌啦、看演出啦，或者是一起去看欧洲杯啊、足球啊，或者是锻炼啊、瑜伽啦、健身啦，或者一起去游泳啦、登山啦、露营啦。他会觉得跟你在一起呢是很开心的，你身上有一种大气的能量，你身上呢也有一种宽容、
不计较的能量。如果跟你在一起互相陪伴的话呢，应该是会给他带来更多的力量，应该会让他的身心灵更加的健康的。所以他很渴望跟你的关系更进一步，不要仅仅是泛泛之交。那么你们认识的地方，我们这边出现了汽车这张牌卡，有可能是相遇的时候周围有汽车，也许是在销售汽车的时候，或者是看汽车展览的时候，房车展览的时候，也可能是乘坐公共交通，或者是在某一次的旅行之中认识的，也有可能呢你们是在一次打车拼车的时候认识的，也有可能是坐朋友的车，然后你也在其中嘛。无论如何呢，选择这组牌卡的宝宝，有的人是通过汽车这样的一个物品认识，或者这样的一个交通工具认识，飞机也算哦，邮轮也算哦，或者是捷运啦、地铁啦、火车啦，都应该会算哦，就是在一种交通工具上面认识的。也有可能是通过有舞蹈的地方、有演出的地方，或者是很欢快的、热闹的这种节日气氛的时刻，也可能是去参观一些花车游行啊，或者是也可能去参加一些舞蹈活动、派对、舞蹈课程培训里面认识的。那在你们社交互动之中呢，也可能是通过一些身体的一些运动项目认识的，包括瑜伽也算。那我们这边还出现了音乐牌卡，也有可能你们是在某一个和音乐相关的场合认识，比如说音乐会啦、音乐节啦，或者是卡拉 OK 啊，或者是某一个音乐爱好者们的聚会啊，也可能认识的当下呢，周围是有一些音乐的，那是在一种很欢快、有歌有舞的地方认识。那认识的时候，音乐在你们相遇的场景中是扮演了重要的角色。我们这边还出现了工作这张牌卡，对于选择这组牌卡的宝宝，也许他是你的同事，也许呢他是你同公司的人，或者是通过自己的事业认识，也许他是你的客户，或者是你们有合作的一些项目、职业的培训，那工作出差的时候认识，或者是如果你在读书的话，并没有工作，可能他是你的同学，或者是你们是校友，你们可能是同一个培训班，那同学同一个专业同学技能的时候去认识的，或者是参加一些补习班啊、学习班啊，跟自己的学业发展相关的场所，或者是跟自己的事业相关的场合去认识的。那你大概知道是谁了吗？现在我们来揭示一下他的外貌性格，让你更加的清楚一些。他的个子应该不会很高，也不是很瘦的那一种标准身高，或者是标准身高偏矮一点点。那身上呢是有一些肉，或者是有一些结实的。这是一个很有亲和力的人，他给人一种很稳重、安定的气质，给人一种可靠、愉快的感觉。你会觉得他比较有正的能量，而且是一个公平公正、很正直的人。感觉他是注重自己的名声，注重自己的素质修养，有一定的礼貌，而且很懂礼节，容易让别人感觉得到放松。他可能在外表上面并不是特别的张扬、帅气或者是漂亮的人，但是呢，他属于耐看型，越看越好看，因为他很注重自己的形象，他喜欢穿那种很干净整洁的衣服，那穿着得体，自己的是有独特的一些个人风格跟魅力的。他也许喜欢穿正装，或者是
在不同场合穿不同的衣服，工作的时候呢，就是很严谨认真的正装；运动的时候呢，就是会换上运动服。他身上没有太多的名牌，没有太多的一个首饰哦。他喜欢一种很干净的状态。这个人呢，给人一种神秘感。他的外貌带着一种吸引人的特质，很容易被他所吸引。因为他的眼神呢，应该是很灵性、很精灵的，看着很聪明的样子，并且他不会随波逐流。如果是男生的话呢，他应该都会把胡子刮得干干净净的，然后不会染很夸张颜色的头发，或者是穿着非常的朋克，更加的保守正统一些。如果是女生的话呢，她应该也不会戴很多的这种金银首饰，或者是背一些奢侈品哦，感觉是一个低调有涵养的人。那么她的性格，宝剑2这张牌卡看到他做事情没有特别的急功近利，或者是特强的一个目的性，更加的随性。那有时候呢，可能他也会有自己的犹豫不决，但是更多的时候他会注重平衡，会注重和谐，所以他在为人处事、说话上面呢，语气都是比较平和、比较舒缓的。声调不会很高，声调呢也不会很低，而且他可能不是一个特别外向的人，他不会特别的主动。跟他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有一定的距离感，不会第一次见面就非常的自然很熟悉的去打招呼啊，或者是讲笑话呀。希望自己成为 nobody， 希望自己成为一个很平凡、脚踏实地的人，但是他没有太多金钱物质的需求，更多的会注重精神方面的健康，会注重人际关系的和睦。这是一个有比较强家庭观念的人，很重视家人，很孝顺，很注重感情，非常的团结，希望人际关系上面呢是足够稳定的。他对于自己没有太多金钱上面的要求，但是希望自己有足够的资金，可以让家人有安全稳定的生活环境。感觉他是一个内敛、温柔、顺从的人，可能他的爸爸妈妈从小对他的教育还算是比较保守、比较正统的，所以他不会特别的叛逆、圆滑，或者是懂人情世故，更多的呢，给人一种很温文尔雅、很知书达理这样的一种状态。那么他会主动的联系你，表达他对你的喜欢欣赏吗？他希望你们的关系不要非黑即白，不要太过于的传统了，就是如果我喜欢你，那我就一定要表现出来。那可能对于他来说，没有多大的一种激情，或者是如果我们成为好朋友，我们的关系更进一步，那么随时都要保持联络，他也觉得大可不必。更多的呢，他希望你们成为一种有默契、可以合作、互相支持、团结的关系。希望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大家就开开心心的去享受在一起的时光。如果不在一起的话呢，那就各自安好，彼此祝福。见面的时候，那么一起谈天说地呀，一起玩乐，一起去运动，都是非常好，保持这种激情跟活力。如果不在一起不见面的时候，那各自忙各自的，不用特别打电话，或者是一定要嘘寒问暖，这是他期待的一种关系。而且他应该会邀约你的，可能邀约你一起去运动，或者是邀约你一起去
做一些有意义的活动，但是这种邀约的次数不会特别的频繁，还是会保持一定的距离，让你们之间呢有松弛度，让你们之间呢有一种未来更多的可能性。他希望不要给你带来任何的紧张感、压力感，或者是你一定要答应他的邀约。他希望慢慢的去培养跟你情感上面的建立，他对你是有更多的渴望、更多的希望的。不过他也知道你可能不喜欢随时都被打扰，他不想要干扰到你的生活状态，他只希望呢，两个人在大家有兴趣的时候，有时间的时候，可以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，想跟你成为长期的一个伴侣或者是长期的一个朋友，一起去感受热闹，一起去疗愈彼此，一起去做更多精彩享受人生的事情。他会觉得你的灵性蛮高的，你的能量蛮高的，如果跟你在一起呢，他应该不会有太多的消极或者是负面的状态，你可能会给他更好的一些影响，给他更多的一些正念跟鼓励。他喜欢你身上的这种素质，你是可能他想成为的人，所以他想跟你有更多的一些接触，一起去玩，一起去看表演，一起去欣赏艺术，一起去参观比赛，一起去博物馆，总之呢，做一些很文艺的事情。他在特定的情景之下呢，会主动的，最主要的是看他当下的那种心境，他的那种状态。如果状态好的话呢，他是会去跟你联络的。所以还是一个很渴望跟你有美好未来关系的人。那么当下呢，宇宙给你的讯息是，其实在人际关系里面你也可以更多的放轻松自在一些，享受当下，无所畏惧。有的人是合拍的，是有缘分的，所以走着走着就更近了。但有的人呢，可能大家在人生的过程里面经历越来越不同之后呢，走着走着就走散了，那也不需要特意的去挽留。从你出生开始到你的死亡，你都是一个人去经历不同的事情，都是一个人在成长，没有人会陪你走到人生的尽头跟最后的。所以要学会放手，所以呢，也要学会潇洒，准备任何事情有新的开始。那放下对未知的恐惧，放下对过去的留恋，人际关系也是这个样子。那么在一起见面的时候就开开心心的，不在一起呢也就祝福彼此就好了。大家想约的时候就约，不想约的时候呢也就不约。如果今天你开心，你想约一个人，那么这个人拒绝你呢，可能并不代表着你不好，而是这个活动也许是他不想参加的，所以没有关系。不要因为别人拒绝你了就自我的一些否定哦。另外，宇宙想告诉你，人生大多数的烦恼其实都来自人际关系。人际关系上面保持君子之交是很好的，大家有一定的边界感，不要随时都想着身边有朋友。不论你去旅行也好，还是你去逛街也好，还是你去运动也好，不一定非要带着别人。其实自己好好的陪自己，反而更加的专注，更加的自在。最主要的是做任何事情自己舒服就好，不要去管别人在想什么，不要去管别人在做什么，你做好你自己，只要你自己呢行得正，走得直，以及开开心心无忧无虑的，那么自然而然这种健康的能量就会吸引到健康的人来到你的身边。
有时候我们的这种幸福不是去从外寻找别人对自己的肯定，一个人朋友多不多呀，或者是有没有人爱呀，就设定自己幸不幸福，其实这是很幼稚的想法。一个人自己开不开心，满不满足，快不快乐才是最重要的，专注在自己的身上。当你足够的明亮，当你足够的健康，能量足够好的时候，自然而然会吸引到更多的钱，更好的事情，更多的幸运，更美好的人来到你的身边哦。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，先自爱，才有足够的能量，足够的爱分享给他人，好吗？分享给其他的事情。所以宇宙告诉你，无论这个人是谁，无论当下你是怎样的一个心境，你请自在、放松、开心，不断的提升自我。当你越美好之后呢，你身边出现的人也就越美好，而你本来现在的一种能量呢，就在给别人有更多积极的影响，这是好的事情。代表着你走在正确的人生方向上面，只不过在这个过程里面更多去学习自我的修行，更加的自由，更加的洒脱吧。不用看未来，不用看过去，也不用想得太多，就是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让生活更加的充实精彩，自然而然就会吸引更美好的事情的。好吗，亲爱的？那我们今天的占卜就在这里哟，我们就下一期再见喽，祝福你，拜拜。